啊，中国这一连串的科技的一连串的监管措施，就是希望可以脱虚向实，希望能够这个实业制造业可以好好，特别是半导体高科技业好好发展哈。但这个时间点，我们来看哈，中国自己的科技产业专家怎么说呢？好，这一位是叫做中国科技产业专家项季啊，他说国家主导的计划几乎都是失败告终哈。他给这个习近平做建议，务必要很谨慎。不然花了40年建立的科技强权，恐怕有这个覆灭之虞哦，完蛋之虞哦。这话讲的其实非常之重哈。那他也说，这个北京决策者漠视过往的教训哈，收购中国科技业的股份哈，那么任命董事人权，现在手都伸进去了。那么现在是要这个共赴的政治目标，最后恐怕就会伤及这个中国的科技进步哈。吴老师，我想请你一起来看哈。哇，这个时候他们的这个科技的专家应该是自己都看不下去，因为最近中国动作非常之多。好，大家这个共富，我们讲过共慈善哈，被捐款被慈善，你怎么看？我记得我第一次来上这个节目就讲过，你看到任何讯息一定要看是谁说的，从什么媒体出来的。那这一位呢，我们叫中国科技产业专家，其实我相信他是美国籍，他是2019年才回到中国去成立了中晶投这样子一个公司，他是个媒体人，他在美国的一些媒体工作过，专门观察科技产业。然后呢，他这一篇讯息，就像你刚刚讲的，讲话讲得非常重。他这时候讲好勇敢哦，很勇敢，因为他不是在中国国内讲。你如果上百度，你看不到任何跟这则新闻有关的。他到哪里去发布的？他是投稿给日本的经济新闻。那日本有几大这个新闻媒体嘛？经济新闻是属于比较中性的。所以这个投稿，所以你就要问说，他为什么到国外去投这么一篇稿？他自己本人我相信也是美国籍啊，他2019年才回到中国去成立这个媒体嘛。那他讲这句话到底有没有对的部分？有，我们来往下看。中国过去如果发展半导体非常成功，他不会今天落后美国这么多被卡脖子，对不对？那事实上，中国是很早就开始发展半导体，在我们萧平同志的时代，你看1956年。他就已经在中国5大的大学啊，北大、南京大学等等，抽调了100多名的非常优秀的学生，大的话都是尖子啊。然后呢，1956就开始了，对，非常早，因为它是国家计划型经济，所以那个时候他就开始知道半导体非常重要，就成立这个培训班啊，列为国家4大科研项目，而且呢，给了12年的时间来发展。可是有没有成功？没有。所以后来呢，到1987年。那这边有一家公司呢，叫做这个无锡微电子联合公司，这个被中国大陆称为是他们这个半导体的黄埔军校训练营对，黄埔军校，因为这个训练了非常多的第一期的半导体的人才。可是这人才在中国大陆有没有开花结果？没有。我们最熟悉的中芯国际是谁成立的？是我们台湾人过去成立了，对不对？好 ，anyway， 到1990年呢，的确有一个非常有名的案子是908工程。这个工程，因为中国大陆都是每5年有一个计划嘛，对不对？在那个85计划的时候就开始做。那可是呢，因为它是国家经济体制，由上面要来决定，它不当来决定嘛。结果这个计划呢，在审批的过程就花了7年的时间。等到审批真的通过开始制造的时候，半导体技术已经进步太快了。你当时核准的那个技术、那个制程、那个产品都已经完全跟不上了。好不容易中国通过了，开始生产的时候，又碰到 DRAM 的价格大跌，要生产 DRAM 嘛，所以这些的确都是失败的教训，的确都是。但是我们还是要回到，用我们做一点正经分析啊。刚刚那个项季，他为什么要到日本的经济新闻去对中央来喊话？这其实当然还是有些目的的。我们仔细看它的内文，他其实希望说，政府呢不要只保护这个国营企业，让民营企业说我们是反垄断，就把我们这个打压。他说民营企业才是有活力的，这句话是对的。是，可是他现在讲这个狗吠火车，现在中国这个政策如火如荼，这时候讲有用吗？我认为用处非常小，当然有点用，但很小。但是我认为这是民营企业家的某种程度的反扑，他等于是。民营企业家者向中央喊话，透过一个美国籍的人，他成立这个公司也在香港挂牌，所以他比较没有那么大的压力，他就表示像这样子意见，希望中央能够做一点调整。但就像你刚刚讲的，狗吠火车可能那个效用不是很大，因为一般大家会觉得说，好像中国之前请国力发展是中国一个很大的强项跟特色，但他也点出来说，并不是这样大家以为国家发展就会胜利，这是错误的观念。他讲的没有错，因为过去很多的民间企业呢，才带动了很多的就业，然后把这个中国的科技这个产业拉起来。但是有一个差别就是，他讲的是半导体，可是他举的例子呢，都是所谓的互联网企业，这两者的发展是不一样。那中国现在看起来是希望互联网企业不要再那么蓬勃的发展，野蛮成长，占据了那么多的资源，希望更多的资源优秀的学生人才能资金能够转进到半导体真正制造业去。那现在来看呢，这个能不能成功还不晓得，还要继续观察。但是我要提一点很重要，就是过去如果是用
投资，希望能够赚钱，这个叫商业逻辑。可是现在中国因为被美国卡了脖子，他必须放弃商业逻辑，就不管赚不赚钱，我就是要全力投入，非成功不可。这个叫做国家安全逻辑。他为了中国的崛起，不能从此就被减缓下来，所以他会不计一切的成本代价要把半导体产业要做起来。当然不是那么容易，可是这个决心跟过去的投资的商业逻辑是不一样的。OK， 好，我们刚刚讲少数做起来就中芯半导体是靠我们台积电的哦，这个前面这些大将来帮忙的哈。是。那中芯国际哈，到底应该怎么来看啊？因为你看看这个 CEO， 我们去年有梁孟松才提辞呈，然后最近连董事长都走人了耶，发生怎么一回事啊？对啊，我特别不是好好做吗？对，我一看到这个消息的时候，我马上就打电话给我一位老大哥，他在中芯国际曾经工作过，不过现在刚退休一阵子啊，我就问他。他说，因为他在中芯国际，他不是工程人员，他的确就负责人事。他给我的概念让我了解，当然我还有别的同学在中芯上班的。中芯基本上讲的白一点，就是派系的问题比较严重。派系的问题比较严重，因为他有海归派，他有国内自己的派别啊。那这个彼此这样互相斗争，那个向心力就不行。像你刚刚提到梁孟松，对，梁孟松在去年年底的时候，他不是要提辞呈让被留任吗？又给他加薪加了3倍，又送2000多万的人民币的这个豪宅，才把他留住。然后这个就让他走了哈。啊，这个呢，这个是其实他的功号是非常前面，他是刚成立时候就进来的，这个吴金刚，对不对？他就没有这个待遇，所以就走了。因为中芯从一开始就没有建立一个非常完整的人事的体系，同工不同酬，或者大家的待遇不一样，那这个人一吵闹有糖吃就给他，所以大家就向心力不行，就会出现很多小团体、次团体、同温层，大家互相竞争，那个派系斗争实在是比较严重。那中芯我也查了，他的一般的员工的离职率在最近几年其实也很高。也有10几%之多，这个其实都是不很好的现象。如果你要长远的发展，甚至于中芯它所扛负的责任是要带动整个中国半导体的成长，它责任是很大的。它连董事长都走，对啊，这任何一个公司啊，我想有明一点很清楚，董事长离职、财务经理离职、总经理离职，这都是重大消息啊，这都是很大，而它是上市公司啊，这都是重大消息，而且现在谁接不晓得。那我有点怀疑蒋尚义有机会来接，如果蒋尚义能接的话，就表示上头还是有明白人。让蒋尚义来做，蒋尚义有很多很好的台积电经验，可以让中芯也许可以比较稳定一点。它流动率这么高，为什么好像在我们台积电好像没有听过类似的事情？台积电很厉害，我跟你讲一点秘辛啊，这个别人不可以听啊，只有讲给你听。就我们2个听好了。是1987年台积电刚成立的时候，那个时候张忠谋写过一封公文啊，一封信，他自己亲自当然后面有人要打字，呈给当时的这个朝廷啊，直接到行政院。他要求人事部门里面，他有约法3章，其中也像关于人事有关。他说，我们台积电总经理不可以用中华民国国籍的人啊，一定要用外国籍。然后呢，1任3年，做完就再见拜拜。他的理由就是说，他跟他身边的人讲，然后身边的人告诉我说，就是为了避免，他说华人总是有派系，所以台积电一开始前10年的总经理，第1任美国籍，第2任是德国籍，第3任又是美国籍，一直到将近10年之后，张忠谋才从董事长再下来兼总经理。所以台积电的派系问题从一开始就没有。第二呢，张董好高瞻远瞩，真是高瞻远瞩，所以他叫张忠谋嘛，这个谋是有道理的，对不对？然后呢，他又从德仪他是德仪出身的 TI， 对不对？他从 TI 请来一位人事专家，专门在半导体设计人事制度，叫 Eddie， 姓牟，就是常来上我们节目的牟博士那个牟，请 Eddie 设计了一整套半导体相关的这个人事制度，而且跟当时的行政院经济部要求说，我们所有半导体这些人，我们是全世界的产业，所以我们必须要跟世界上的薪资待遇要能够接轨，所以就制定出来了分红分股票的制度。所有新竹科学园区以后的公司都是从台积电这样开始可以分到股票。他当时跟行政院约法3章，当然行政院也通通同意他。约法3章我刚刚讲2个，第一个总经理要用外国人，一个是要分红制度，这样员工向心力就强了。对，第3个约法3章，第3章我顺便提一下，就是把当时工研院所训练出来的140几位工程师，全部移转给了台积电。所以台积电一开始就很优秀的工程师，所以台积电也就没有那些人事倾轧派系的问题。现在台积电员工已经超过5万人了，可是还能够如此精进进步，这个人事的稳定是非常重要的。OK， 好，所以像制度的安排，对，相对比较，我觉得中芯这个就非常弱了。好，谢谢吴老师。好，吴老师，我们来看哈，那这个高层走人，刚刚听到这个流动率也非常之高，因为斗争非常激烈哦。听说中芯国际被视为是一个黄埔军校哈，在这边训练，哎，其实薪资福利好像也不差，为什么会这样？这个在上半年度的时候，其实我们看到中芯所报出来的财报其实还不错，营收高达160亿人民币，那比同期也就去年比起来的话，
还获利这个是2倍以上。那当然我们知道，其实在今年的一个部分跟去年对比，因为去年疫情非常的严重，所以基期非常的低。那我们知道，在这个过去的一段时间里面，其实中国大陆因为监管的部分，所以导致这样的一个就是说对经济的一个部分没有太多好消息。结果现在传来的是中芯有这样的一个营收不错的好消息，对。可是背景是我们看到的是美国制约之下，居然中芯还能够有这样的获利，其实就让大家觉得非常匪夷所思。好啊，照理来讲应该不错啊，结果我们深入去看它的这个上半年度的财报的时候，其实看到了是它把这样的一个研发人员的这个薪资把它给砍了，获利是从砍薪资来的，是砍薪资而来。去年跟今年对比之下，其实研发人员这边是1700多人，但减少了600，减很多，减600多人，那大家都在想为什么？联发科正在找人，他们减600多人，他们减600多人，那当然是因为我们看到就是说。按照中芯他自己的说法是，他们把原本的这些研发人员转为生产人员，这是第一个原因。那第二个原因，当然他是说他卖掉了他的一个子公司这个 ST 德伟的一个部分，所以这个导致了这样的一个薪资的一个降低。那薪资高不高？其实我们看到这个平均的年薪今年的部分12.9万，其实也才了不起台币50几万左右，其实并不高啊。那为什么会这样子？为什么会不高？照理来讲，获利好。照理来讲，应该要提高薪资，增加研发。但是因为我们知道，其实现在美国制约之下，中芯或华为其实都还是在美国的这个制裁清单里面，所以他的这个执行长他们自己都说了，现在半导体不存在弯道超车的这个概念，知道没有办法超越，没有办法概念。中芯的这个研发人员他们开始跳船，开始要跑到其他的产业去，比如说有一些民间的公司就开始成立，因为避免掉美国的制约，所以现在出现了一些所谓的纯民营的公司。可是实际上，我们去看它背后的组成，其实都还是有浓浓的那种清华帮的那种色彩来做这样的一个投资。所以我们可以看得到，就是说，在美国制约之下，其实是不太可能有这样的技术超越的一个情况。OK， 好，谢谢吴老师哈。我们感觉到这个习近平是不怕经济的压力哈，对很多企业开刀，但这个时候又在北京设证交所，到底在打什么算盘呢？马上再回来。